美国三大银行联合表示，若北京入侵台湾，将会退出中国市场。俄罗斯爆发反动员示威活动，大约超过1300人被捕，预定离国机票人数也激增。拜登首次面对面会晤特拉斯，并称英国是世上最亲密盟友。各位观众朋友，中午好，欢迎收看2022年9月22日的东方国际焦点，我是志婷。摩根大通、美国银行和花旗银行三家美国大型金融企业执行员周三在联邦众议院听证会上承诺，如果北京入侵台湾，会遵守美国政府规范退出中国。密苏里州共和党议员卢克迈尔周三的质询重点放在美国大型金融机构向俄罗斯、中国这类不友善国家投资。在俄罗斯入侵乌克兰后，美国宣布制裁俄罗斯，禁止美国银行与俄罗斯金融机构往来。此外，莫伊尼汉在被询及如果中国共产党有入侵台湾的威胁，三大银行是否准备将投资撤出中国的问题时表示，会依循政府规范，过去数十年来是与中国合作，若美国政府改变立场，我们会立即跟进，就像我们对俄罗斯一样。俄罗斯总统普京周三公布动员令后，当地有民众举行示威抗议活动，人权监察组织称超过1300人在示威中被捕。莫斯科的示威者中不乏是妇女，他们在示威时高呼保护孩子们生命、不要战争等口号，亦有人高举印有乌克兰国旗的海报，高呼反对动员和没有普京的俄罗斯。在圣彼得堡聚集在圣以撒大教堂的示威者也被警察围捕，执法人员在逮捕行动时用橡胶警棍殴打示威者。莫斯科检察部门警告示威者，号召未经批准的示威或参与这些示威，最高可被判监禁15年。此外，普京因俄乌战事下令征召30万后备军人，引发部分适龄俄罗斯男性担心不能够离开国家。周三起，从俄罗斯起飞的单程机票价钱飙升，甚至售罄。美国总统拜登在当地时间周三出席联合国大会期间，首次与英国新任首相特拉斯会面。他称英国为我们在世界上最亲密的盟友，并决心共同应对乌克兰冲突以及英国退出欧盟后维护北爱尔兰和平等问题。拜登在美英最高官员会晤前表示，我想不到哪一个具有全球影响力的议题上是没有美英合作的，并希望能够继续合作。拜登也提及，目前需支持乌克兰保卫自己，抵抗俄罗斯，同时还要面对俄罗斯总统普京和中国的挑战，以及阻止伊朗获得核武器。此外，特拉斯也说道，我们面临着巨大的挑战，因为独裁者试图在世界范围内巩固和增加他们的势力，并表示，这就是为什么英国希望与美国更紧密的合作，特别是在能源和经济安全方面，同时也与世界各地的民主政体接触，以确保民主政体占上风，并保护英国公民的自由和未来。感谢您的收看，欢迎按赞、留言以及分享给你的好友，一起来关注国际时事，我们再见。